2009年，第2季《粤女争锋》在中央电视台戏曲频道华丽登台。我是粤剧演员吴素菲，我是粤剧演员盛舒阳、樊婷婷、王柔桑、辛雅琴、李诗丹、郭倩云、单航航。第2季我觉得跟第1季最大的区别是搭档的龙凤配的形式。它当中的一些活动的方式非常的新奇，对个人的体能、体力、智力各方面都是其实一个很大的挑战和锻炼。他们用青春点亮舞台，他们用专业演绎经典，也是他们用信念坚守传承。那段时光是非常值得回忆、非常宝贵的。从这个平台，让更多的观众认识了我们这批青年演员，是一次勇敢刺激的冒险经历。让我们回到那年盛夏，感受粤剧正青春。李庆。大家好，我是上海粤剧院王派花旦辛雅琴。说起2009年的粤女争锋，我是参加了第2届。那第1届和第3届是和第2届有所不同的。第2届是以龙凤配这样一个组合搭档为主的，我就和杭粤的单航航做了一个星空航线的这样子一个组合，因为我们也没有搭档过，就是默契度啊什么都是没有的，所以那段时间，他是住在我家里。我们除了本宫戏以外，还有才艺展示啊、反串啊，包括第2流派的选择。我觉得那段时光是非常值得回忆、非常宝贵的。就是对于我们演员来说，很少会有这么集中的一个集训过程，其实就像集训一样。当时我们年纪还小嘛，你想要13年前了，都20几岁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其实真的是挺锻炼我们的。我觉得从现在回忆起来讲，我也觉得那段时光虽然说很辛苦啊，但是过得很充实，很开心。
心酸流于曾情，从情千里草，泛滥根情，避风霜，三眼深，深深凄凉。不由得听情深，心草难平。曾记得情不交手，长情意，零落有恨无途径。曾记得娑诉寒冬，夜情念交苦养，留心经。曾记得，曾记得，多少次风霜雨雪相互知，多少次情意相互诉知音，多少次长天明，多少次既不相亲，心相印，心相印。
大家好，我是上海越剧院影派小生郭倩云。大家好，我是上海越剧院的王派花旦李旭丹。能够有幸和丹丹一起合作搭档一个果粒橙的这么一个组合，我觉得也是非常的有缘分。有一个小故事的，就还蛮紧张的，就快比赛了，就是郭倩云我的搭档，她的嗓子哑了，然后当时。我记得已经是临近1、2天这样子了，就是陪他挂水，我记得还弄到凌晨了。然后当时我说你想吃什么吗？我去帮你买。他说我想吃菜泡饭，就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。就是要在短时间内，你要有非常强大的这个心态，然后要打起12分的这个精神的这个状态来面对这个挑战。我觉得对于我们2人来说，都是一次非常新鲜又刺激的一次经历。好一位美貌的小姐，好一位英俊的秀才爷，小姐张郎，武张真元郎，来留情。梦月无名我在，必不台湾公所闻。长发是生的长女，真乃是无缘难把容女情。今晚渡关，小姐来，莫非一言千言是梦境？长郎多出为弟弟做事千事情，来郎君黄泉孤单半人推，风铃外谁人理？孤苦凄灵无声悲，眉淡自情心爱，因此我一笔双情太郎君。小弟长郎岂不为情中去开放郎意？梦里醒来了龙女魂，好一个梦里醒来了龙女魂，小生子一结婚是家道平，功名必得龙虎榜，他无了小姐一种身。你知道功名必得龙虎榜，我怀疑定于今世他前世，总在
2009年，第2季《粤女争锋》在中央电视台戏曲频道华丽登台。我是粤剧演员吴素菲，我是粤剧演员盛舒阳、樊婷婷、王柔桑、辛雅琴、李诗丹、郭倩云、单航航。第2季我觉得跟第1季最大的区别就是搭档的龙凤配的形式。它当中的一些活动的方式非常的新奇，对个人的体能、体力、智力各方面都是其实一个很大的挑战和锻炼。他们用青春点亮舞台，他们用专业演绎经典，也是他们用信念坚守传承。那段时光是非常值得回忆、非常宝贵的。从这个平台，让更多的观众认识了我们这批青年演员，是一次勇敢刺激的冒险经历。让我们回到那年盛夏，感受粤剧正青春。可怜天下父
美人。一曲小巷千问他，万般深情细可心。随错梧桐去北方啊，根据他天生烂漫多传神。从此儿抬不开，陪不去，说难忘，理难问。开言是他应，侧耳问他声。这浅浅的笑靥，深深的你，令人常常牵挂深深啊。错破那加上心儿的字意呀，就在这里当客噻，当心着了。谁叫你来的这么晚的？啊，你看现在什么时候？你看，哦，刚了点钟。哎，不是我来晚了，是你自己来早了。嘿，今天你怎么一身女一身的打扮？范大爷，你看我这身打扮冒充得过去吗？什么冒充啊？我看啊，今上就是个女一身，真的，真的。放心，你妈叫我一清早到这里来等你，有什么要紧的事吗？我妈要我对你说。说什么？是啊，是你下午要来，可我要去唱大歌，不能陪你，所以叫我一大清早到这里来，可以和你多说一位话。那我们讲些什么呢？范大爷，你家中外语是母人。啊，又是这句话，上次不是告诉你了吗？家中外有老母亲，死了母亲外有谁？死了母亲，家中无有一三生啊。
喜，到底有什么事啊？仙奴湾的空气真好啊！怎么又说起空气来了？凤喜，你有什么事尽管告诉我，我能办到的一定尽力去办。范大爷，这话我们不好意思对你说，由我来说。凤喜，这里没有外人，你尽管说吧。范大爷，凤门说是太寒城，凤小爷看难长，都只为每年生涯配艰辛，娘不成我一辈子在天桥城门郎，才与学与娘一谈吐，我只管要我去领主场，为跳出地毯奔鸾堂，只需要自己将头点在模样，可高配夫们娘大于，只好与大爷来相商。2009年，第2季《粤女争锋》在中央电视台戏曲频道华丽登台。我是粤剧演员吴素菲，我是粤剧演员盛舒阳、樊婷婷、王柔桑、辛雅琴、李诗丹、郭倩云、单航航。第2季我觉得跟第1季最大的区别就是搭档的龙凤配的形式。它当中的一些活动的方式非常的新奇，对个人的体能、体力、智力各方面都是其实一个很大的挑战和锻炼。他们用青春点亮舞台，他们用专业演绎经典，也是他们用信念坚守传承。那段时光是非常值得回忆、非常宝贵的。从这个平台，让更多的观众认识了我们这批青年演员，是一次勇敢刺激的冒险经历。让我们回到那年盛夏，感受粤剧正青春。大家好，我是杭州粤剧院的影派小生，我叫吴素菲。我是上海粤剧院的京派传人樊婷婷。我们两个平时说句实话，原来也只是可能互相知道名字而已，没有私下交流。对我们而言，其实配对这个过程其实是蛮困难的，因为不是自己剧院的小生，其实说实话，大家都不了解。然后在最后写那个意向书的时候，不约而同，他写了我，我写了他。我记得很清楚，当时我们俩配对成功的时候，婷婷问我第一句话：“你真的写了我吗？”因为他可能会认为会不会是组委会安排的，让我写樊婷婷。那么我也很奇怪，我说：“那你呢？”他说：“我写了你啊。”后来就跟杭乐的吴素菲，我们就顺利的成为了一组搭档。那么后来因为在上海比赛嘛，素菲因为是杭州的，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可以说是形影不离。她住到我家里来，为了不影响家里人啊，我们2个人有时候睡在那个客厅里的沙发上。那么有时候呢，就是把我爱人赶出来，我们2个睡到那个主卧。我们因为要那个交流剧本啊，要交流戏啊，学唱啊，所以就是当中非常的有趣，但也非常的辛苦艰辛。没有房间了，我们俩可能就睡在沙发，然后就一起每天就进进出出。那10几天来，我们俩感情培养下来，就这一辈子我们都忘记不掉，就好像感觉认识了很久。守望门前
是上海越剧院的副派旦角，我叫盛舒阳。2009年的越女争锋对于我来说是非常难忘的。这样子的一个大型的活动，其实之前也并没有很多的参与过，因为它当中的一些活动的方式非常的新奇，比如说反串呀，或者自己主要的一些主攻的戏呀，或者说一些才艺的展示啊，一轮一轮，在此之前是当中不了解的。第2次越女争锋之前呢，是自己有打退堂鼓。我并没有想过要参加第2次越女争锋，我觉得参与完第1次越女争锋以后，第2次如果再参与，如果我的表现不佳，我的成绩不佳，我会内心会有一些遗憾，我会有这个担忧。所以在第2次越女争锋之前，我正在犹豫的这个过程当中，我接到一个电话，是我们著名的编剧吴兆芬老师。当时他就问我，他说：“盛舒阳，你想好了没有？你参不参加？”我当时对他说：“我说老师，我可能不参加。我说我害怕，我是真心的害怕，我怕我没有之前的好，我怕如果有人曾经认可了我，但是我完成不到那个水准，会让大家失望。”然后兆芬老师说：“你现在这个年龄还那么小，你还在起步，你其实心中或者你真正艺术水准还不曾拥有多少，你有什么可失去的？而这么一个好的机会对于你来说是一个好的锻炼的机会，你通过这个机会可以学到很多东西。你想想孰重孰轻，到底是什么是你最想要的？”我一听，我觉得老师对于我来说这句话印象非常深刻。对于我们来说，学习是最重要的，收获是最重要的，而最后的结果是其次的。
生上下世上把来源的心事万苦此，我是为他丰盛家里家，谁指望良人这么深夜靠谁也知我凤凰下也为陪我呀，这真是痴情女子费心宽，到头来还是塞门心虚呀家。是我言不要走，马分明你家边也将我忙，你家里困在房里是小生的生活，你常在好生气大，我是娘子严惩他必会。